吃饭了没有啊？好嘞。辣又油，来点陈醋。妹子，嗯，你吃吧。尝尝二哥包的蒸饺怎么样？老好吃。啊？猴子。嘿嘿嘿，这么说就这蒸饺啊。鸡坏两个，这不是蒸坏了，一鸡也鸡坏了。太热了。哎呀，这种小妹子头不头啊？啊，头子。热好，咱看看。我做二个。你慢呢？嗯。来一口，清鲜味儿啊。嗯。嗯，好。这花生米什么味儿的，妹子？要香辣酥脆的吧？什么啊？香脆啊？嗯，挺好吃的。这花生米真好。这不知道老铁说冻水饺，这冻是蒸的，老铁吗？是，给那啥，搁那锅里已经蒸，就这样。一般人不懂。嗯。这猪肉有老香了。妹子，饺就是这饺怎么样？是不好吃啊？嗯。哎呀，少吃多吃啊。嗯。你说今天这外边这个雪下这么大啊？就是呗。你说这时候再下这么大雪、啊，不是二哥，你加那么多片干啥？就怕你讲。我转转不够口。这你切的，要我切一大块一大块，哪这么点小块？正常狗。够大是吧？太够了。嗯，够了，好吃。我就是啥、啊，眼睛大水饺，小孩吃吧都想多整点，很怕就不够啊。妹子，那边吃猪肉呢？我吃这花生米挺好吃。嗯，这豆子也好吃。好吃。小时候记不记一场黄菜了，旁边站着。炸了黄芽才吃的，小时候那黄瓜是真好吃。嗯，跟这现在真不一样了。这咋有大啊？嗯。嗯。这咋有点坏了呢？这也没坏，稍漏点。蒸饺没事。啥人能就是能喝酒，咱们这喝酒就扯淡，就好喝还喝不了。你瞅啥时候呢？酒过三巡，菜过五味了。这人还嘎嘎嘴呢，搁筷子吃的哈，吃花生米呢，这人就厉害，就能喝。嗯，还稳能呢。对啊。哎呀，哎呀。妹子，我看你没吃几个，全给我吃了。这大饺子太大了。大吗？嗯。